来继续来看，民众党按算要甲这位台湾新住民发展协会理事长，嘛是中国籍的配偶徐春英，甲列入到不分区立委的名单。不过，徐春英方质疑，可能是统战组织的人员。啊，即摆阁有一个过来台湾需要长期洗油脂的中国配偶赵小姐出面来压料，讲伊伫咧中国的老爸为了要拆散因翁仔某，是透过管道找到这个徐春英。啊，徐春英叫伊就要告发到翁婿家暴，然后才派人介护，甲伊送转去中国来换油脂。结果伊互伊的老爸北离的新疆病院3个月是生不如死，最后伊是找到机会逃走倒来台湾。啊，徐春英是回应讲，这个压料甲事实有出入。媒体上面在质疑说，我是不是还有大陆的什么身份？那是不可能的。提出身份证含台湾的护照，强调家己照规定在台湾取得身份了后，都已经放弃中国的身份。是讲徐春英又搁被指控是一个真危险的查某人。亚料民众提出太太伫新疆病院的相片，讲2001年有人把骗因某会当去新疆换药剂。徐春英就使用伊的太太写家暴的求救批，目的就是想要甲因拆散，而且骗捐款。伫所家后伫新疆病院被监控3个月，好不容易才走倒来台湾，翁仔某才有法度亲身出来说明。我要下飞机的时候，他把我的行李拿走，然后就不给我了。当时翁仔某对话内容，翁婿问牵手欺负你的台湾人叫什么名？其中就出现春英这2字，要求我老婆对我提告家暴。这个事情是让我觉得非常匪夷所思的。他回去他就出不来，他跟我们这样讲的。先生控制他的自由，他如果还是要继续爆料的话，我会采取法律行动。和徐春英的对话内容，会当看到这个翁婿当时才感慨，家己无法度救伊的牵手。徐春英是回应讲：“我敢会当甲你讲，恁太太老爸是一个小人。”徐春英回应秘密媒体，当时是这个家后要求联名斗3共伊转去中国，后来转去到中国，双方就一人讲一套。那徐春英被压了，前一天开记者会时，边这位老陈也被指控是统战组织的学员。吴贤台提出相片，老陈伫2019年伫台湾招待贵州省的台联会长来台湾交流。两岸一家亲为理念，坚持和平统一、一国两制。只要陆配在台湾的活动都合法的话，我们都予以尊重，以及只要有接受对岸的指示或相关的资金的挹注，在台湾发展组织的这些违异常的行为，我们都会予以关注，也会收集相关的资讯。那只要具体的证据的话，我们就会移送到司法机关来立案的侦办。民进党立委部分区名单也未确定，立委国会电动的敏感身份是不是会搭着线，就成引发着讨论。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